苏老师啊，您看，您返聘这件事还有什么别的要求没有啊？哦，要求倒没有，只要我身体允许啊，我随时可以回去上班。哎呀，太好了，那我就回社里这么跟领导说了啊。明天我就派人过来解决你们医药费报销的事啊。那太谢谢张社长了。那我就先走了啊。好，洋洋，哎，替我送送社长。好的，跟我还客气什么呢？不用送，不用送啊。社长再见。再见。爸，太好了。洋洋，爸爸觉得这身体恢复的也差不多了，政策也落实了，爸爸想过一段时间就回报社上班，也就不打扰你了，你就能安心的复习了。好，爸，吴主任说了，我专业课呀不用考了，这次只要文化课过了就行。哎呦，这太好了。所以说呀，你这个个体户就不要再干了。爸爸的药费能报销，工资也发，就够你上学用的了。这样吧，那我减一半的工作量，我还是想用自己赚的钱上大学。今天星期天，苏阳该来了吧？哎呦，上次就不应该答应他这事儿。哎妈，其实苏阳要是没有那件事儿的话，还挺好的，是吧？我就没看出哪儿好来。就那么一件事儿，有那么重要吗？你说呢？那我哥喜欢呀，您这可是干涉恋爱自由。还干涉？就冲这一件事儿，只要你妈活着，他就甭想进郑家门。那以后他来看您和郑好，也不让他进这门。这种进法行，那种进法就不行啊！行了，别说那么多了，赶快收拾收拾东西，给你哥送去。我就不去了，你让一挺哥带去呗，反正天天都能看见我哥。你看这，苏阳，你什么时候来的呀？苏阳来了。阿姨，你前段时间见过郑向东了吧？见了，你怎么进了劳教所啊？去劳教所探视一个朋友。赶快收拾收拾东西，给你哥送去。我就不去了，你让一挺哥带去呗，反正天天都能看见我哥。你什么都不要管，也别问，最好别给他写信啊！你这要一管的话，什么事儿都越来越麻烦了。苏阳，你找我？郑向东被劳教了。是啊，都怪我妈，她瞒着我。几年5年。司马南，你给我等着！苏阳，一条路曲折不平，一场爱忽远忽近，你就像黎明前那颗流星，如此绚烂，让人捉摸不定。一个人，两种心情，一场梦，梦了又醒。我就像风吹过苏阳，那片浮萍，
就像一道剪影。最遥远的你，是我最近的心情。拥抱一颗流星，却希望得到永恒的光明。最遥远的你，是我最近的心情。希望梦不会醒，带你看城市最美的风景。没事，就是换了地方插队而已。最近的心情，希望梦不会醒，带你看城市最美的风景。最遥远的你，是我最近的心情。拥抱一颗流星，却希望得到永恒的光明。最遥远的你，是我最近的心情。希望我不会醒，带你看城市最美的风景。希望我不会醒，带你看城市最美的风景。我真的没想到司梦楠会这么对你。算了，司梦楠就是个扫把星下凡，谁沾上他谁倒霉。苏阳，答应我，离他远点儿。哎，别难过了，我用这5年换来咱俩一辈子，值了。向东，有件事我想问你。正好，是不是我的孩子？向东，你放心，不管正好是谁的孩子，我都会像对待自己的孩子一样对待他的。苏阳，这2年我们经历太多事了，等我出去再慢慢告诉你，好吗？咱们俩之间还有阻力是吗？是你妈吗？放心吧，给我点时间，我会说服她的。哎，苏阳，咱俩见面这事儿，千万别让我妈知道。你放心。
依婷，你回去吧，别送了。哎，你们俩聊的怎么样？我和我爸爸从上海回来以后，他为什么就再也没有去找过我呢？他不是以为你上大学去了吗？可是我爸爸在家呀。是，这我都知道。我实话跟你说吧，他那段时间心里有点自卑，他觉得你上了大学，他就配不上你了。然后他就放弃了。啊。不过这事儿你也不能怪他。你想啊，你上了那么好的学校，将来可能就留北京了。他现在一劳教人员，你们俩这悬殊确实是大了一点儿。就算你心里不介意，那他心里也过不去这个坎儿啊。可是我们两个之间的感情和别人不一样啊。是，这事儿我心里最清楚。不过也好，你现在也看到他什么情况，我这心里的石头也算落地了。行了，你也别多想了啊，我这边还有点事儿，那我就不送你了。好。那你路上小心一点啊。嗯。我走了。回来了，洋洋。爸，我见到郑向东了。他回来了。您记不记得我自杀的那一天？是他从贵州追到了申江，他去司梦楠家找我，刚好撞上了司梦楠的婚礼。他把司梦楠打成了重伤。后来，是他找到了我，是他救了我，把我送到了医院。郑向东后来在医院被抓了，他被判了劳教5年。5年？是，他已经在劳教所待了1年了。爸，他是我唯一爱过的人，也是我真正爱的人。而且，他像我爱他一样爱着我，也许比我爱他爱得更深。洋洋，不要辜负了他，也不要辜负你自己。感谢上苍的垂怜，又给了我们一次机会。这一次，我不会再退缩。我已经因为退缩付出了沉重的代价。苏阳，你不知道我到底有多爱你。我不会再让你从我的生命中错过。不管前方有多少艰难险阻，我们一定要排除万难。东哥，不管怎么说，只要你是爱我的，我就一定会和你在一起。泪水何时才能止住？我要咆哮，我要呐喊，我要抛弃这无边的黑暗。痛苦何时才能结束？我要咆哮，我要呐喊，我要抛弃这无边的黑暗。都咆哮上了，这生活得多憋屈啊！写的什么玩意儿？又偷看我东西呢？光明正大的看，什么叫偷看？什么时候上班去？我在家待着就这么碍你眼啊？行，你随便。走吧，我还写诗呢。
不走，我要看看你的诗。我要咆哮，我要呐喊，我要写诗。生活都让你憋屈成这样了，我要写诗。行，你写。切，吓人一跳。写吧。吓不死你。郑向东，哎，郑向东啊，哎，好家伙，这一天来3封信啊，来自一个地方，同一个人。哎，你说这3封信装一个信封，你寄过来不就行了吗？这是又费信封，这又费邮票，不是吗？我跟你讲啊，早上发一封，中午发一封，晚上再发一封，但是这信它是一块儿到的。哦，哎，他是不是生病了？他没病，我是快病入膏肓了。啊？哎，谢谢你啊。阿姨，这件衬衫送给您。哎呦，你看你花这钱干嘛呀？喝水。谢谢，没花钱，是我自己做的。现在心的确凉。哎呦，那不花钱呐。再说了，我都这么大岁数了，还穿什么的确凉啊？能穿，您能穿。正好呢。哦，睡了。哦，我给正好织了件毛衣，那你等他醒了的时候让他试试吧。哟，真好看，妈。哟，你看你这是啊，这，哎呦，这织的还真是真好看。哎，苏阳，要不晚上你在家吃饭吧？你看你来我们家这么多次，也没在家吃过饭。啊，那就一会儿我做饭吧。怎么能让你做呢？我做。这个小叛徒。叛徒？谁呀？说谁知道，不就是吃了顿饭吗？他就把你给收买了。哎妈，那吃的可是您的鸡，可不是我的鸡啊！我生下来3年自然灾害，我连奶都没吃着。你给我少瞎扯啊！你看那话茬一个接一个的，把他和你哥往一块拉，你以为我听不出来呀？我跟你说啊，没门儿！不可能妈，没门儿！你怎么进来的呀？你再跟我臭贫！我跟你说啊，你妈虽然思想落后，但是是有限度的。那女人要是没结婚啊，不该干的事儿就不能干。那苏阳不就是一个榜样吗？哦，没结婚就生个孩子，以后谁家的门都不能进了。哎呀，我倒是想生孩子，可谁跟我生啊？我连赖都赖不着人。你就气我了，告诉你。国务院颁发关于劳动教养的补充规定，明确劳动教养制度可限制和剥夺公民人身自由，长达1到3年，必要时可延长1年。文革期间错误被关进劳动教养所的人员要立即释放。好，安静一下，下面还有啊，不管以前判了多少年，减至3年，只要满3年的立即释放，特殊情况可延长1年。爸，怎么高兴成这样啊？郑向东还有半年就出来了。啊？您看，新政策下来了，劳教人员走了一半。以前不管判多少年，一律改成最长3年，所以郑向东还有半年就可以回来了。哦，那可真是太好了。他出来的时候，你已经考上大学走了，这恐怕没有团聚的时间了。你的情况不符合释放条件，人家那些都是文化大革命当中受到迫害的。所长，我也是受迫害进来的，最多算不上政治迫害。
受不受迫害？你打人了吧？重伤害。不是，那文化大革命那会儿，那些老干部被打成那样，不也没抓进来吗？着什么急啊？国家不会放过那些人的。所长，您看，向东在这儿表现一直挺好的，不仅表现好，又培训那么多劳教人员，能不能再减点儿？5年减成3年了，还不满意啊？知识组拔，还有半年就出去了。所长，我跟您说实话吧，我一天都不想在这儿待了。哎，我说郑向东，你在这儿这么多年，怎么对这一点感情都没有呢？谁对劳教所有感情啊？那他得对人生多绝望啊！哎，不是，也不是没有感情，我现在是有特殊情况。我不是谈恋爱了吗？还有半年啊，别着急了。承包？是啊，现在国家有了新政策，总公司呢也有了新的计划。这个大众饭店啊，已经亏了1年多了，现在连职工的工资都发不上了，所以总公司研究决定啊，拿大众饭店做一个承包试点单位。要是成功了呢，我们就可以大力的推动这种新举措。怎么个承包法啊，姚主任？简单来说吧，就是这个承包人呢，代表上级领导对大众饭店全面负责。等到这个经济效益搞上去以后啊，国家还是拿大头，剩下的嘛，可以给职工搞个福利什么的。这么弄，我觉得不可能。你说说，怎么不可能啊？你看啊，姚主任，这原先不让私人经营餐馆的时候，没有竞争，这大众饭店都搞不上去。现在已经多了这么多竞争，我觉得就没有希望了。看来啊，你是没有这个承包意愿了。哎呀，不是我没有这个意愿，是我担不起这个责任。那好吧，那我再去你们单位看看，有没有其他人愿意承包的。行。哎，丽萍啊，你什么时候去上班呢？哦，姚主任，那个我产后身体一直不太舒服，我想能不能再休息一段时间？丽萍啊，你这休息的时间已经太长了。这上面吧，虽说是看在司秘书长的面子上，但是呢，司秘书长这个人呢，他办事不讲情面，也还是有一些政治对手的。我的意思，你明白吗？我明白。那行，姚主任，我尽快去上班。苏叔说的对，现在劳教所题材都已经枯竭了，我拍的好多照片都发表不了。想出去采点风啊，所长又不放人。你有这个特长，你就没考虑往市里调一调吗？哎呀，人家好不容易从3小一道把我调到所里面，这刚出点名就走，不太合适吧？也是。所以我现在没事啊，就老想往市里跑，顺便采采风。一婷，有件事儿，我想让你帮我出出主意。什么事儿？你说。但是你要跟我保证，不能告诉向东。什么事儿啊？这么严肃？你说我要真的去上了大学，向东还会跟我在一起吗？当然会啊！你说一般人还认为你考上，你们俩就吹了呢，你这整反了。我是肯定要跟他在一起的，但是我怕我去上了大学，向东会不会又打退堂鼓啊？你俩不是已经都复合了吗？你说，那他心里会不会觉得有一点自卑啊？哎呦，这个事儿多少有点吧。哎，你可不会，千万别犯糊涂啊！必须考大学去，要不然你爸、郑向东还有我，那都不能原谅你，明白吗？我跟向东能走到一起太不容易了，我爱的那个向东，应该是抬头挺胸的跟我站在一起。别说是考大学了，为了他，我什么都愿意付出。什么？不行啊，绝对不行！我知道，他不是怕你自卑吗？所以才想放弃考大学。自卑？
我都这样了，我还有什么可自卑的？那我哪知道啊？我跟你说啊，你给我好好的劝劝他。我劝了，他让我千万别告诉你。你说这么大事儿，我能不告诉你吗？哎呦，苏阳，你千万不能犯这个糊涂，这是一生的大事。你不要考虑我怎么会自卑呢？我脸皮这么厚。苏阳，你考上了大学，登上了舞台，这是我的骄傲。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梦想。你的梦想是舞台，我的梦想是炒菜。哎，你拿那个腊肉干什么？挂书房啊。你也知道那是我书房，我写诗的地方。你弄块腊肉，那味儿，我怎么创作呀？毛病还不少，挂个腊肉影响你写诗啊？不是，我需要良好的创作氛围，你还真挂呀？我告诉你，思梦娜，有没有这腊肉都一样，你这诗照样发表不了。哎，姐，最近怎么不见你复习功课了呀？啊，我复习完了。功课还有复习完的时候啊。哎，沙发，你去下银行查一下上一笔账到了没有？哦，我这就去啊。你好，欢迎光临，随便看看，还有没有？苏阳，哎，月姐，这服装店是你开的呀？是啊，是我开的。月姐最近怎么样？饭店生意还好吗？哎呀，别说了，3天打鱼2天晒网的。哎呀，好几个月没发工资了，我看呀，这大众饭店就快关门了。那怎么办呢？之前就不景气啊。再说现在又开了那么多的私人饭店，就更没人来了。那总公司上面怎么说的？他们倒是想让我们下面人来承包，可是谁搭的这茬啊？没人承包。那张丽萍呢？哎呀，她就更不用说了，这生个孩子呀，休个产假都1年半了，班也不上。知道咱申江的大众饭店吗？我的理想就是回城后去大众饭店当大厨，把我们家祖上的基业发扬光大。您好，您是银福公司的姚主任吗？是啊，哎，请坐。啊，有什么事吗？您好，我想申请承包大众饭店。你要承包大众饭店？可是我们这个大众饭店只有大众饭店和银福公司的正式职工才可以承包。那有没有别的变通的方法呀？这个呀，目前政策还不允许。哦，谢谢。苏叔叔，苏阳为了我不准备考大学了，我怕他做傻事，您一定要好好的劝劝他。您怎么来了？沙发，王芳，你们先回避一下。哎，爸，你为什么放弃考大学？爸，我什么时候说放弃考大学了？你还说没有？郑向东都写信告诉我了，说你是为了他才动了放弃考大学的念头。他可能是理解错了吧？你别再糊弄爸爸了。
你去年都已经考上了，对不对？你是为了爸爸，为了我治病，为了照顾爸爸，才没去上的。爸爸对不住你，爸爸一辈子都欠你的。爸，您别这么说。从今天起，在家里好好复习功课，哪儿都不能去，这个大学必须考。这也是郑晓东让我这么看着你的。我知道了，爸。爸爸教育我了，我在灵魂深处进行了刻骨铭心的检讨。我的想法是错误的，只要你不会因为我上大学离开我，我就放心了。另外，你别忘了好好练你的手艺，烹饪也是一门艺术，讲究色香味俱全，味道好，颜色搭配也得漂亮。你得先培养自己的审美能力。我现在只要一看到张丽萍那张脸，我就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屈辱。我们一家2代人受他们家欺负，不是欺负，欺辱，凭什么呀？哥，你看出来了吧？啊，他们张家太阴险了啊，完全是利用你们家。我敢保证，他早就知道我干爹落实政策的消息了，你信不信？他们要是把我办回城，我爸能念他们情，干嘛要我这人呢？要不说你是文人呢？啊，结了婚，这不就更稳定了吗？卑鄙，无耻，下流！要不是他们，我跟苏阳现在也能回城了，还有个儿子，多幸福的一件事！哎呀，哥，你现在可以想办法挫挫他们张家的气焰，是吧？别想太多了啊！喝。苏阳，你见过向东了吗？跟你有关系吗？之前我也阻拦过我妈，其实我也挺无奈的。我没想到我妈会背着我。司梦兰，你这么大言不惭，睁着眼说瞎话，你真是不知羞耻啊！真的是我妈。算了，事情已经这样了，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你看我能做些什么，也算弥补一下我的过错。你唯一能做的就是离我远一点。喂，王局长。我是司梦楠。啊，对，那个很冒昧啊，给您打这个电话。有个事情啊，不好意思，想麻烦您一下。啊，是这样，我父亲啊有一个亲戚，刚从知青点回城，所以就面临一个回城就业的问题嘛。啊，对了，是个女同志，对。有音乐和美术方面的特长，小提琴拉得特别好，而且还得过奖，所以最好是跟文艺对口的单位。
洋洋，洋洋，哎，王大妈，快坐。我就说的一顺就百顺，劳动局给你安排工作了。劳动局？是啊。那么多待业回城的青年都在找门路了，怎么这么好的事儿落在我头上了？你现在名声响呗。你看啊，除了个体户干得好，你还懂音乐，会画画，人家是看上你的条件了。是吗？哎，王大妈，我不去。嘿，你这傻孩子，你至少再去趟劳动局，那么多工作任你挑，任你选，谁有你这样的机会呀？啊！再说了，你不是喜欢文艺吗？对不对？如果正好碰上文艺口招人，那你呢，考上了专业的艺术团体，将来呀，对你考艺术院校、学声乐都有好处的。那即便是考不上，仍然有机会登上舞台的，你说是不是？目前就这些单位有缺口。文艺口目前还真不要人。哦，那就算了。什么算了？文艺口也没有要人的，那这工作我就不找了。那你工作不要了？谢谢啊。只有大众饭店和叶夫公司的正式职工才可以承包。同志，哎，你怎么又回来了？同志，麻烦您帮我开一张申江餐饮服务公司的介绍信。如果公司同意让我来承包大众饭店，那我可以考虑进引服公司。我说你这个人很奇怪啊。听说劳动局给你提供了很多好工作，你都看不上眼，怎么就看上这引服公司了呢？我也听说，如果大众饭店再没有人承包的话，恐怕挺不了几个月了。你是说，你能救大众饭店？我觉得我能，我有信心。你既然这么有信心，那这样吧，你先回去拿一个承包方案出来，总公司研究一下，再做决定。好。洋洋，哎，爸。听说给你安排工作了。啊，是。也挺好，不耽误考大学。啊，对了，你想去哪儿啊？我还没想好呢。还是文艺团体？文艺团体没有名额。哦。不管在哪儿，先干着。你的任务啊，就是考大学。终于有了实现梦想的机会，这在以前啊，哪儿敢想啊？爸，您的梦想是什么呀？爸爸的梦想，就是在北京开一个画展，能够让一些懂画的人看到爸爸的作品。那您抓紧画呀！您看，您现在身体也好了，我觉得您的这个梦想应该会实现。那咱们共同努力。什么？他去哪儿了？苏阳去了大众饭店。不是，苏阳怎么能跑到大众饭店去呢？他可是局长亲自安排的呀。哎呀，我知道，他看文艺口没有要人的，就选了企业单位，他就去了引服公司，这是他自己坚持要去的。科长，您看能不能给他换一个单位啊？这个没有问题，你跟他说吧，毕竟局长吩咐过，他想去哪个部门由他选。跑到大众饭店去了，降级？对啊，谁承包这个大众饭店，谁就是这个大众饭店的经理。你呢，只能降一级，任副经理。不是，那到底谁承包了大众饭店啊？这个呀，你不认识，是刚安排进分公司的。丽萍啊，我知道你现在心里不痛快，可是谁叫你当初不愿意承包呢？这个承包责任制试点呢，是总公司决定的，推行了这么久才推行下去。
所以啊，你要大力的配合和支持才行啊。行。我服从安排。下面由姚主任跟大家说2句。苏阳同志的这个承包方案呢，它的主题清楚，内容充实，这个目标呢也是非常的明确，工作岗位的分工制度呢也是非常合理，所以经总公司研究决定，我们和苏阳同志签订承包合同，由他来担任大众饭店的经理一职。这个承包期呢暂定为1年，1年之后呢，根据这个经营情况来定，是否与苏阳同志继续签这个合同。下面有请苏阳同志为大家说几句。好。既然我承包了大众饭店，以后就由我说了算。我知道大家已经有半年的时间没有拿到足额的工资了，那我也希望能早一天把欠大家的工资给补上，尽力给大家发一些奖金。但是呢，我想说一点，大众饭店的规章制度必须重新修改，严格执行，经营理念也要做出相应的调整，大家要严格执行。干什么呢？回来怎么不做饭？我没心情做。呀，没心情？怎么了？我被降级了，大众饭店被私人承包了。今天总公司的人又来催我上班，我下个星期去。承包了，还去上班啊？那孩子怎么办？先放我爸妈那呗，上班前、下班后我去喂奶，这不用你操心。不是，我觉得吧，我觉得你那工作呀，起早贪黑的也挺累的，又不方便照顾孩子。要不这样吧，我托人给你换个工作。不用那么麻烦，我不想换。为什么不想换？习惯了呗。哎，你是不是还惦记着从饭店往家顺东西啊？我告诉你啊，现在大众饭店已经让人家给承包了，你再往家顺东西没那么方便了。我在你心里就这么点出息啊？再说了，我后来不是已经不往家顺了吗？我们家是不顺了，你爸妈家呢？你现在都管到我爸妈那儿去了。反正你这样，在这岗位上早晚得出问题。我明天就跟你联系换工作的事。我不换。就这么定了。赶紧做饭去吧。饿死。我第一次卖服装的时候啊，做的是蜡染，就是他们现在身上穿的这个。我当时觉得特别好看，我特别喜欢，我觉得这个就是艺术品。你看，中央领导都带着他们去送给外国友人呢。我要是自己做出来，我肯定卖得好啊。结果，我一件都没卖出去。哎，经理，我插一句啊，我觉得不好看，就跟旧社会的丫鬟一样。后来我父亲跟我说了一句话，他说：“你不能只想你自己喜欢什么，你要知道老百姓喜欢什么。”当时就是这句话救了我。我觉得，如今的大众饭店也到了这一天了。那得等多长时间啊？起码还得半年吧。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哎呀，现在打招呼的人很多呀。普通职工呢，我也不能给他安排，毕竟她是司秘书长的儿媳妇嘛。科长，这样，您看，我们呢也不搞特殊化，哪怕是平级的工作都行。行了，你就耐心等待吧。
有消息了，我第一时间通知你。行行行，我就在这儿等您电话。好啊，我先谢谢您了。别客气，再见。再见。10斤酱牛肉最少能装20盘，怎么卖了15盘就没了？这你还不知道吗？我知道什么？大家都心知肚明。心知肚明没有用，必须给我拿出合理的解释来。是。我们走了，我们走了，我们走了。好，再见。走了，再见啊，再见，再见啊，再见，苏经理，再见。经理，下班了，我先走了啊，先走了。王大厨，你过来一下，我有事跟你说。经理，还有什么事儿啊？这包里装的什么呀？包里什么都没有啊，包。你能让我看看吗？哎，这一个包，经理有什么好看的？我这破包。再说这包里边，这都是我的私人物品，私人物品。我跟你说啊，咱们饭店现在丢东西了，我是经理，我有责任，丢了东西我就得找。你让我看一眼，要是没有的话，你就赶紧下班。这经理，这什么意思啊？这不明摆着要搜我包吗？这搜包这是犯法的，经理。我知道搜包是不对的，我也不愿意这么做。大众饭店丢了东西，那可是公家财产。你是想咱们饭店内部解决呢，还是想让派出所来解决啊？这你的意思就是我偷了咱们饭店的东西啊？我这怎么可能拿咱们饭店的东西啊？我没拿。我再说一遍，我要是找了派出所，警察要是来了，那就不是搜包那么简单了。你自己想想吧。月姐，搜吧。包里没有，那我身上就更没有了。你确定吗？我当然确定。难道你要搜身？哎，一平，来坐下，跟你说点事儿，就是那个之前跟你说的调动工作的事儿，我托人打听了，自来水公司有个空缺，办公室主任，挺好的，但是就得等那么2个月。自来水公司？嗯，那地儿一点油水都没有，我去干嘛呀我？张丽萍，我发现你思想挺危险呐。你听听你刚才说的话，像是一个好人说的话吗？我有说过我是好人吗？哪像您呢，大诗人，接受了贫下中农再教育的。那个大众饭店那边到底让你什么时候去上班啊？明天。明天就去啊？嗯。你这样吧。明天你先别去上班了，再多请2个月假，孩子也离不开人呢。祖宗啊，我巴不得再多请2个月呢，可我实在拖不下去了，上面那边催得不行了。反正我跟你说，自来水厂我不去啊，要去你自己去。
一天天的事可真多。我希望大家能明白，大众饭店以前是国家的，现在，大众饭店不仅是国家的，还是我们每个人自己的。大众饭店亏损了，大家就发不了工资；盈利了，大家不仅能发工资，还能拿上奖金。所以，在我们大众饭店里偷东西，就相当于在你们自己家里偷东西。我再重申一遍，如果发现第一次，双倍赔偿；第二次再发现，我就要报案了。哟，张经理来了。下了班直接去我妈那接我吧。行，走吧。哎。小孙，哎，你这工作服什么时候换的？哦，我是啊，是我设计的。张经理，你迟到了。你什么时候又回来的？公司没跟你说吗？大众饭店我已经承包了。是你承包的？我有必要跟你说清楚，我来这儿不是因为你，但我也不可能因为你在这儿就不来了。那你来是为什么？为了挽救大众饭店。希望咱们两个能很好的配合，尽快扭亏为盈，让大家尽快的发上工资，让大众饭店再次红火起来。好一个挽救大众饭店啊！老左，司梦楠在哪个办公室啊？你找司梦楠什么事儿啊？你告诉我他在哪个办公室？司梦楠，你冷静。我能冷静得了吗？赶紧说他在哪个办公室，不然你告诉我你们局长办公室在哪儿，我去找你们局长去。哎呀，行了行了，司梦楠，你给我出来！这影响多不好。张丽萍，终于敢出来了，司梦楠，你可终于出来了。有什么事回家说去，别在这儿胡闹。司梦楠，我就问你，苏阳是你调到我们单位来的吗？你们单位的事，跑我们单位闹什么闹？再说你们单位的事，我哪知道？你放屁！你不知道？司梦楠，我说你巴不得让我赶紧走呢，合着是想让我给姓苏的腾地儿啊？我还告诉你了，老娘非赖在那不走了，我就要跟那个姓苏的死磕到底！张丽萍，有完没完？没完！别在这儿没完没了！赶紧，回家回家！司梦楠，这你没完！张丽萍，有完没完？李萍啊，你不要太委屈了。这个问题你没有想过吗？如果是小南安排的，他躲你还来不及呢，他怎么可能会把苏阳往大众饭店安排呢？他就是为了恶心我。哎呀，这个道理你说不通的啊。是啊，楠楠不可能这么安排。怎么不可能？要不这样，反正你对那个工作呢，也没有什么留恋的。小南呢，不是给你安排新的工作了吗？你干脆眼不见心不烦，调走算了啊！对对，我凭什么调走啊？那姓苏的一来我就得调走啊！张丽萍，你有完没完？我没完！你就认定我把他调进来的是不是？不是你还能有谁？行，我还就告诉你，张丽萍，苏阳就是我调进去的。你要是再敢闹，没二话离婚。小南，你什么态度？我就是态度。你赶紧给丽萍道歉。道什么歉？道歉？他应该给我道歉。他把我一辈子都算计进去了。他爸他妈都应该给我们家来道歉。怎么，你们夫妻吵架还要牵扯到我们双方父母吗？就是你们这些父母才把我害成这样的。这么说，我还有责任了？你当然有责任了。要不是因为他爸怕您报复，能把我卷进这种政治婚姻吗？你们把我这辈子都给毁了。你，别哭了，别哭了啊！爸，老四，你怎么了？爸，老四，爸，你别吓唬我啊！
苏阳，张丽萍跟我打了一仗，我都知道了。我先声明啊，我没想跟你们过不去。我去大众饭店也不是因为你们，我已经懒得报复你们了。所以你们要是自己再跟自己过不去的话，我也没办法。苏阳，那比大众饭店好的工作有的是，你就不能换一个吗？我都可以帮你办。用不着，我已经签了承包合同。我一定会把大众饭店做得红红火火。不是你这么做为什么？反正不是为了你。还有，你帮我转告张丽萍，明天如果还不按时上班的话，我就按规章制度处罚了。我对所有员工都一视同仁，我不会打击报复，但是也不会让任何人破坏饭店的规矩。不是。张丽萍昨天旷工一天没有来，今天还是没有来，怎么办？苏阳，你怎么来了？我是来找张丽萍的，她在家吗？她回娘家了。那你告诉我，她娘家住哪儿？你好。哟，都找上门来了。我来是想跟你谈谈工作上的事儿。我们俩有什么可谈的？我们出来说吧。过去的事情就翻篇儿吧。我真的不想影响到你们的夫妻关系。都找上门来了，还说不影响我们夫妻关系呢。有一件事，我觉得有必要让你知道。大众饭店的前身是正福记，但正福记是谁家的？你知道吗？不知道。郑向东，郑家的。郑向东最大的梦想就是振兴正福记，所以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大众饭店就这么衰败下去。我一定要挽救大众饭店，因为那是我爱的人的梦想。你看，都给退回来了。是我炒菜技术不行啊，还是你照相技术不行啊？你别管谁的问题，向东，我不想在这儿待了啊！你要走啊？走？会不会太不仗义了？我想好了，离开大众饭店。苏阳跟你说什么了？苏阳跟我说，大众饭店是郑向东家的祖业，他是为了挽救郑向东家的祖业才承包的大众饭店。心里不舒服吧？大姐啊，你这菜怎么以前没见过呀？赶紧点，没看我忙着呢吗？哎，我说你这是什么态度啊？点个菜要什么态度？我们来这儿吃饭就这态度啊？你第几次了？啊？我怎么了？你对顾客态度不好，第几次了？我怎么了？我从现在开始调离前厅工作，让后厨洗碗去。你，所长，依挺现在也挺为难的。走吧，太不仗义了；不走吧，下半生就搁这儿了。那我也有我自己的难处。他是劳教所的人，如果外边有单位请他去采风，我肯定全力支持。可是外边现在没有单位请他去，我怎么放他走啊？还有，采风需要经费吧？
我总不能拿所里的钱去满足他个人的爱好吧？经费方面，他倒没什么要求。没要求，没要求怎么出去啊？采风不要钱，就他那点工资，连路费都不够。那您说怎么办？也不能眼睁睁看他下半辈子就全荒废了吧？我觉得那组菜的照片应该可以发表，只要在前面加上劳教人员郑向东的烹饪艺术。你说你怎么就走了呢？我们才过了几天好日子啊！你让我怎么办呢？亲家，怎么这么突然呢？医生说是心梗，但是昨天晚上还好好的呢。我早上一起来他就成这样了。妈，别哭了。你别叫我妈，就是你们俩把他给气死的。你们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你们吵什么吵啊？吵！王大厨，64.5。哟，经理，这次怎么这么多呀？你的本月工资38.5块，16块钱是补发1月份欠发的工资，奖金10块钱。哎，我的工资是34块啊！迟到早退旷工一共扣5元钱，应补发的工资等态度转变之后再发。那奖金呢？工作态度不好，扣除当月奖金。这奖金怎么没我的？饭店改革之后，每个员工都比以前干得多了，就你一个人天天还在经理室坐着。要是你这样都能拿到奖金的话，那别人都不愿意干活了。破鞋，臭不要脸的，欺负到我头上来了，贱人！破鞋，老娘跟你没完！骂够了吗？骂谁呢？我骂谁你不清楚吗？我不清楚。我骂苏阳呢？人家招你了。他到总公司告我，我都被总公司开除了，还想怎么样？假模假式的请我回去上班，现在呢？你凭什么说是人家告了你啊？凭什么？司梦楠，你到现在还替他说话，你别忘了我是你老婆。闹够了没有？差不多行了。如果你再这么护着他，我现在就去撕破了他。回来，你上哪撕破人家？你说呢？你凭什么撕破人家？怎么不能？你怎么了啊？你放手！你没完没了了还啊？司梦楠，张丽萍，你听清楚了，我爸已经死了，老爷子死了，所以你们家没有什么好担心的了。我们俩的婚姻就今天到此结束。司梦楠，我们两个人好歹在一起生活了2年，我至少给你生了个孩子。今天我被总公司开除，你要为了苏阳跟我离婚？你以为你给我生了孩子，挺伟大的是吧？啊？我告诉你，张丽萍，苏阳他给我生了个儿子，虽然那孩子死了，哪怕那孩子死了，他也是儿子。还有打我？司梦楠，你是个混蛋！这回
里定了。猛男，你就是个混蛋！向东，大众饭店已经扭亏为盈了，给员工补发了一部分工资。东哥，你在劳教所一定要把厨艺练好，等你出来以后，来大众饭店当掌勺。月姐，哎，怎么跑到前厅干活了？苏经理，苏经理，你看我最近表现怎么样？表现不错，值得表扬。那我能调到前厅来吗？能啊，调回来吧。哎，别怕，我是来转关系的。我为什么要怕？你赢了，这回赢得很彻底。其实我从来就没想跟你斗过。苏阳，都什么时候了，还在这装无辜啊？张丽萍，我上次把话跟你说得很清楚，我就算是报复，我报复的人也不会是你。说你回大众饭店，一点报复心都没有，鬼都不会相信。如果不是因为你这次回来，我和司梦楠不会天天吵架，更不会闹到他爸那儿去，他爸也不会得心梗。现在他爸死了，我被公司开除了，司梦楠也要和我离婚了，这下你满意了？苏阳，我告诉你，我绝对不会放过你，更不会放过司梦楠。你们都好好的给我等着！是啊，能起来，哎呦，还抛起来大肚子，看看这什么人品道德败坏呀！这是哪干这种事儿啊？哎，司梦楠，这不会是真的吧？什么真的呀？这就是造谣，赤裸裸的造谣！你们还在这看，有什么可看的？有什么可看的？上班时间，走回去上班吧。哎呀，走走走，上班上班上班去吧。真是啊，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这司梦楠他真不是动物不敢啊！相信啊！哎，让一下让一下，这怎么回事？让一下，这是人干的事儿吗？真是。哎，让我看完。基本属实。苏经理，没事，这种事嘛，大家肯定都好奇嘛，想议论就议论吧。啊，行了，咱们开始工作了。都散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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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干活去了，快！局长，我都已经跟他离婚了，他来贴这种东西，这是报复我，污蔑我，赤裸裸的造谣，这是。我就问你，那上面说的事情属实吗？哼，我说你的生活真是多姿多彩呀！平时看你斯斯文文的，还会写诗，我就真没想到你会做出这种事情。局长，这跟工作没关系，这是我的个人生活呀。你的个人生活，我告诉你，现在不只是贴了这一张，都已经贴到市委大院了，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司秘书长的儿子司梦楠。现在市里催着我要处理意见，你也知道，你父亲在台上这2年得罪了不少人，现在我的压力就是来自市委的。苏阳，姚主任，你知不知道这个写的什么呀？都贴到总公司去了，
总公司啊，让我特地过来了解一下情况。张丽萍，这也太欺负人了！向东怎么能看上这样的女人呢？哎呀，江师傅，我现在也是没有办法了，别的我也不会干，所以我只能来求您帮我了。你说的都是实话吗？您看，我现在这婚也离了，也被单位开除了，这还能有假吗？行，开饭店我能帮你。不过，你要是用郑福记这块招牌嘛，还真得问问人家郑家人。这还用问他们家吗？这块招牌不是已经被国家收走了吗？虽然收走了，国家用可以，如果你个人要用嘛，还真得征求一下郑家人的意见，因为这块招牌是人家郑家人辛辛苦苦创出来的。哎呦，这还客气干嘛呀？你有什么事儿就说吧。哎，咱今天就说向东的事儿。向东的事儿呢，我是刚听说，多少年都没信儿，这一有信儿呢，把我吓了一跳。您是听谁说的呀？哎，听谁说的你就别打听了。不过，等他出来了，你可得给他把好关呢，可不能什么人都往家里领啊。行，我到时候把门口啊挂一照妖镜，啊，不管他白骨精、狐狸精啊，只要一照，就让他现原形。老嫂子，你可真逗。好了，有你这句话，我也放心了。不过我今天来啊，是有件事要跟您商量。你说，现在不是让干个体户了吗？有个人呢，他想开个饭店，看中我这手艺了，想请我过去掌勺。那好事儿啊。关键是啊，他这个饭店的店招，他想叫郑福记，这不是你们老郑家的招牌吗？你说我哪儿做得了主啊？我说，如果真的想用这块招牌，那必须得有2个条件。第一，饭店开张以后，必须给向东安排个职位。第二呢，如果以后向东也想用这块招牌，那他无条件给他让道。哦，那人家能同意吗？哎呀，他想用这块招牌，他就得同意啊，还得明明白白的写到合同里头啊。哎呦，这块招牌都让国家收走了，我们不都公私合营了吗？人家要是用呢，只要国家让用，那就让他用呗。哎呀，老嫂子，还是你宽宏大量啊！怎么样，江师傅？地方不错。可是有一点呢，你这不是明摆着跟大众饭店对着干吗？你也知道，我咽不下这口气。你咽不下这口气，你把大众饭店给拖进来了。再说那些老职工、老同志，那我原来都是一个单位的，你说低头不见抬头见呀，不合适，不合适。江师傅，我现在已经换不了地方了。这个店，我已经交了1年多的房租，借了上千块钱，全部都搭进去了。您可不能不帮忙。对待顾客要时刻保持微笑，只要你们当中的一个人在服务态度上出现任何问题，我会立马开除，听见了吗？听见了，听见了。你们要知道，我们这个餐厅在菜品上的味道呢，已经比大众饭店要强了。我说话你指什么呢？进去。赵丽萍，这3个字你不能叫。为什么？谁都知道郑福记是郑向东家的，大
大众饭店的前身就是正福记。大众饭店现在不就叫大众饭店了吗？但是正福记这3个字也是郑家的呀。你可以叫李福记，也可以叫张福记，唯独不能叫正福记。只要工商局批准了，我就能叫。要不，你让工商局的人来把我这名给改了。这个目前没有明确的规定啊。正福记这块牌子，人家郑家用了好几10年呢，直到公私合营才改成大众饭店的。那除非是郑家人出面，这也不行啊。这大众饭店的事儿啊，我还是真知道点儿。早在公私合营之前啊，那正福记就已经不是郑家人的了。现在啊，他们也没那个权利。啊！哎，菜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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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您慢用。谢谢啊。哎，经理，那边3号桌买单。哎，您的菜怎么样？吃的还好吗？吃好了，吃好了。来，给你钱。哎，给你。好，那慢走啊。哎，下一桌。慢走，来，那慢走啊。哎，慢走。哎，大家都过来瞧一瞧，看一看啊！我们百年老店，百年老字号正福记现在试营业，全场半价。哎，大家都进来尝一尝啊！哎，大家都进来看一看啊！张丽萍应该报复的人是司梦楠，跟我们较什么劲呢？他是在跟我较劲呢。你也是受害者呀。他被开除公职了，总得生存吧。估计除了开餐馆，他也不会干别的。咱们啊，还是想想办法吧。从他开业，咱1天也没几桌。想办法？哼，我就不信了，他总不能天天半价吧？哼，我告诉你，只要他菜价恢复正常，到时候客人还是户户往咱们这儿来。服务上咱们已经输了。啊？我们的服务还不够好啊？你看，张丽萍招的都是些17、18岁的水灵灵的小姑娘，让她训得服服帖帖的。不是我大厨吹牛，就算不是郑家菜又怎么样？他只要是个餐馆，我保证方圆50米以内，开一个我让他死一个。是，别掉以轻心，张丽萍干了那么多年餐饮业，比我经验丰富多了。她以前是给公家干不上心，现在是给自己干，她憋着劲呢。哎，来吧。哟，阿姨，千雅，对呀，是我。我大学毕业了，想过来看看你们。快快快，进来进来。哟，真好。来，千雅，喝点水。谢谢阿姨。这孩子呀，这2天啊有点闹病，好不容易给哄睡着了。啊，怎么样啊？你这毕业了，分哪儿了？啊，我分到教育局了。哦，你是上师范的，进教育口好。在大学里谈朋友了吗？为什么呀？也不为什么，就是学习特别忙，没有时间。啊，没谈好。经理，你看他们那边生意一天比一天好，我们这儿的人一天比一天少啊。找2个人过去打探一下什么情况。